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龙二，长安福特翼博的中期改款车型今天正式上市。新车在外观和内饰等多方面都进行了升级，前脸换装了类似新款翼虎的进气格栅，格栅内还配有横幅式的镀铬饰条。车尾部分，海外版车型取消了外挂式的备胎，而国产版车型则是保留了外挂式的设计，同时还对备胎罩进行了重新设计。在内饰方面，新车整体沿用了海外版车型的设计风格，全新的三幅式多功能方向盘的加入，大大的提高了整车的品质感。据了解，本次推出的车型共包含搭载1.5升、1.0T、2.0升三种动力，共计六款车型供大家选择。最大输出功率分别为120马力、125马力和170马力。传动系统则提供有5速手动、6速自动变速箱可选。此外，2.0升车型还配备有四驱系统和多连杆独立悬架，这也是翼博首次推出的四驱版车型。而在大家关心的价格方面，六款车型的售价区间定在7.98到15.58万元，感兴趣的朋友不妨关注一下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，扫码关注微信公众号 Vager 获取更多更有趣的内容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喽。